非常帅气的了，你适合你今天的造型。嗯，觉得是很有力量，而且很酷。嗯，那如果说相比而言，跟你刚刚佩戴的皇家系列，然后还有这些拍杂志佩戴的玫瑰系列，你更喜欢哪一款？这个问题好难啊。其实还是都很喜欢的。我觉得就是看玫瑰系列它的场合，不一样。嗯，这一款也是，我觉得这一款可能更偏运动一点。是的，所以你刚提到运动，对，这一款我觉得在户外也可能更适合一点，更方便一点。当然了，我觉得手表还是，自己喜欢什么最重要。嗯，是的，主要看自己的现状哈。那当然了，我们刚刚也是除了这一款的蓝色，我们也聊到了你拍摄杂志的时候选择了我们的玫瑰系列，也是选了一个蓝色的表盘。那相比而言，我们的这两个都是蓝色嘛？这两种的蓝色，你会更偏向于哪一个蓝色？又开始纠结了。还是两个都可以，两个都可以。两个都可以啊。嗯。其实这两个蓝色啊，也都是我们帝舵一直以来推崇的一个蓝色。因为这两个蓝色呢，我们现场的各位来宾朋友，大家可能会觉得说，哎，我们的帝舵经典的有红、黑、白，那蓝色呢，也是帝舵非常善用的一种颜色了。我们在这里就称为帝舵蓝啊。那帝舵蓝呢，指的它不是一个特定的蓝色，而是泛指。那早在1960年代开始呢，帝舵就陆续在多款的经典的腕表当中使用了蓝色。一开始是代表了帝舵表和海洋的密切联系，就像你刚刚提到的，有冲浪啊和潜水啊，你都想尝试。我们那个时候呢，也希望能够建立一个纽带在我们的帝舵表和海洋之间。那随着时间的推移呢，如今蓝色已经成为了品牌开拓精神的一个象征，包括我们还有很多的系列，比如说帝舵的皇家系列啊。